这也太多东西了，加进去螺蛳粉。哎呦，不是未来一个星期要让他们煮螺蛳粉。大家好，嗨，工作室重新搞一下了，还穿水鞋还不去换？换什么？你开水鞋穿车，你开，那不一样的啦。开水鞋穿车啊你啊，奶的腿，老服了你，说话都语无伦次了。我看你这个样子，一脚仰过去。这个装扮怎么样？不是这个装扮，是这些装备。哎，那我现在是要收那些七七八八的了。哎呀，我们要打包走人了，现在。我也要打包走人了。你就别走了。走了，我也不想干了。我现在你看，我把这里全部收拾干净，你看一下那边。我现在我也要打包走人了。去哪里啊？不痛哦。两个。蠢牛。嗯哼，哪个的？嗯哼，痛不痛？来，说好来。啊，被哥哥咬啊？痛不痛？痛啊！哥哥咬的，谁咬你呢？哥哥咬的，老是咬你。你送完哥出去吧。嗯。我小表弟跟我收东西吧。太多了。哎，到外面去玩，到外面去玩啊、哦！爸爸收拾东西啊、哦。我在看你。你在看我啊？哦，这里面看看都是什么？到外面去玩啊、哦！我在看你。把里面的东西看一下，该放哪里再放哪里。哎，这还有一箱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你说的那个道具。假发。还有一箱衣服啊，道具在那里。这是衣服吗？你爸爸美不美？这就是人家说的那个什么梅超风。哎，对。111怎么叫做111？那这箱道具不一样。你想办111是吗？叫什么？金仔。金仔。你那卡是把车倒到这里？哎，这是西瓜树的。哎，弟，那你都不开门吗？你不会走家？那个奖杯拿出来了是吧？那个百大人气创作奖的那个，我收集了很多这个盒子。这个不扔，这个上二楼，放在二楼是吧？放在那个更衣房的，这个是二楼。这个留着就可以。游戏机，吸尘器，有没有那我能拿着寄回去的？人呢？这些盒子啊，哇，寄回去多有面子啊，对不对？那个包装多精美，工具，这里面都是工具，没事，这又是啥宝贝啊？那个，不是战斗机，你看该找到的没找到。那还有没有钥匙猫还是危险？电视盒应该是电视盒，哦，看电视的电视盒。走吧，我送你这个。嗯，贝贝家，不要了，这个是否？对啊，这个腰有点不行。为啥他还哥哥没去过？这个是怎么穿的？揪住。不是，这也不是啊，那是贝贝家。哎呀，绑头贝人。不是这怎么穿的？这玩意儿，是这样，然后这样勒过来，钓鱼线。一个3000G，等于说我们这几年拍了几万 G 的东西出来了，数以万计的东西。哎呀，
差不多。嗯，这里要站人，过两天要开始录大批量录歌，所以把那里搞一下。嗯，这些吃的喝的全部都在这里。我都不晓得怎么会有这么多吃的喝的。教你学做那个串烧了，嗯，把这里摆一下，然后重新搞一下，学做那个串烧，产大量的产割出来。嗯，来，搞完这里，下雨天漏漏的，哎，外面下雨，现在搞这，搞它出来，搞干净一点。等一下下午开始，要把资料搞出来，要干活了，要连着干半个月，半个月呀，晓得人。开干了，还有一套设备回来就开干了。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。搞卫生我是认真的，但是搞乱我也是认真的。来，我去哄一下那家伙又哭了，拜拜。